都看到啦。来，翻箱倒柜找出一个，我买的也到了，还没去取。来，那俩怎么还打呢？那3个，怎么就不能向娜比学习？你去，这个也可爱。这怎么跟偶像小时候那么像呢？表情。那样儿。哎呀，小手儿，发财的小手儿，一够就有啊！你俩还想发财不？快够一下！你看人家，你看，你看人家玩的老4吧，这是。哎呦，那家伙带打不理的，伸过来就玩2下是吧？老大爷过来了。老大会玩。来，老5，老4，来群魔乱舞，来1大大，2大大，2大小。老师这小脖子，注意听老师讲课，转过来都，能不能小脑袋一起跟我一起摇摆呀？还差了，蜡笔呀，你转过来呀。这个铃铛不是太脆哈。不用那么太响，你不理你了。完了，你为他翻山越岭就过来扭打成一团。来抓一下。老大那是，老大也爱玩了。老大老4，打仗亲兄弟。小脸儿，好看的。哎呦呦呦呦！妈妈又来抢戏来了。你看这个老大的小脸是白的多一点，老2的小脸黄的多一点。妈都来了，你妈着急玩。色是挺像的，他们呢，每天都把那就那秃的逗猫棒给他们调过来，让他们玩。哎，就是给他们启蒙教育。来，小蜡笔。老大翻山越岭要过来了。要过来啦。他爱玩。手多么小呢？别掉下去了啊！他来够这个。真的过来了。咦，二龙戏珠，山羊开泰，都抬头了。哎，这是起码的尊重。转圈儿。你会转圈吗？这么转圈啊？这拉磨啊，这他们也不愿意，他还喜欢这么摇摆。哎，来听讲，听老师讲课。不要和同学较到劲儿来。不要上课睡觉，我们家这个队伍有点不好带。你瞅瞅，你这个小肚皮蹭一蹭啊，当我搓澡了。这家伙懒的呀，就是靠着趴着，脑袋都不跟着晃悠。你看这个还能打2下子，能锻炼你们肢体。哎，你看蜡笔从后面就想伸手。你这老5啊，老大都快拍你脸上了。你瞅你什么表情？睡着了，老5？哎，睁眼睡呀？打2下，出气。老5不玩就不带他了。来，你们3个，哎，哎呦我去，我去，老2你也睡了，老2，这啥玩意儿？这小铃铛成你们的摇篮曲了。这老5这我服你了。
就差流哈喇的了啊！慢慢玩啊，我也不逗你们了。都2只猫睡觉了，你们要困了也休息吧。